中华艺术宫啊，今天又来中华艺术宫来逛一下，看一个画展。今天上海超级热，又到了夏天了，呵，今天30多度。本来想着要去看画展的，但是这天后来一想，算了嘛，看画展估计都能给热废了啊。看画展，在里边多凉快，走了。看一下这个城市花园师生作品展。这国画呢？漂亮。